中国证实武汉肺炎已经确认可以人传人感染，目前有15名医护人员确诊受到感染，另外还有一人属于疑似感染病例。16名的患者当中有一人情况危急，其余的病情稳定，同时也新增一宗死亡病例。截至19号已经有4个人死于肺炎。新增的死亡病例是89岁的陈姓男子，他在1月13号发病，上个星期六他因为严重的呼吸困难而到医院接受治疗，但在隔天晚上死亡。截至星期六午夜，武汉并没有出院以及新增的病例，累计确诊病例维持在198宗，死亡病例有4宗，目前还有169名患者在定点医疗机构接受隔离治疗。此外，疾病预防控制局星期一通报，经过国务院的批准，国家卫健委决定将新型肺炎纳入法定传染病管理，采取甲类传染病的预防和控制措施。根据目前的资料显示，武汉肺炎已经扩散到中国其他的省份，广东省累计14宗，深圳8宗，珠海3宗，北京5例，上海1例。武汉市健委公告指出，目前该市累计已经达到198例，中国全境累计报告218例。另外，疑似病例包含四川、云南、广西、山东等地，日本、韩国以及泰国也出现确诊病例。